地球自一大地震以后，中寮乡需要协助的学生比例由关系较悬。台湾中村职业高尔夫协会连续三年投入公益，捐款予中寮全乡的小学和草屯土城国小，总共600,000元的善款，希望予偏乡囡仔会当安心读册。台湾长春职业高尔夫协会透过着中区团协组成比赛，冠军着奖学金，和中寮乡北京国小，这个草屯的土城国小，帮助学生在合格，各种竞赛加语文能力发展的需求，充实的偏乡教育资源。那我们当然就是每一年捐赠，事实上钱是不多，但是呢，就是我们就是跟着比赛打，就是比较。让我们这个协会哈、哦，跟着这也能帮助弱势的这个团体哈、哦，然后尽一点点的心力。比善款对学校来讲非常的重要，我们也会好好的善用这笔善款，用在弱势学生身上，让孩子求学路更加的顺遂。协会为三年前开始展开了这项组成比赛冠军活动，每年竞赛拢将近140位学员参加，冠军的金额超过500,000。这几年累积大概160万，结合着运动做公益，马宏是真甘心。知道其实帮助一个学童就是扶持一个家庭哦。那透过这样子的一个社会资源这个挹注，让家庭的这个学童哈、哦、有需要帮助的学童，那获得资源的一个挹注，也可以减轻这个家庭的一个负担。馆长表示，国盛公财政困难，对教育的投资唔系拍折，提升着教学品质，包括讲推动着全馆免费营养午餐，改善学校设备，开办着幼儿园加等等，嘛正感谢着协会，最来关心着偏乡的学生囡仔。记者林信采访报道。